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编。那很久没有来录影，跟大家介绍一下新的活动。那这一次的这个活动呢，就是荒芜之地。然后我们简单来介绍一下。首先呢，你可以在奇岩城这个地方看到有两个商人，新的商人，就是一个是水球商人，一个是兑换处。那兑换处就是可以用在荒芜之地里面打到的冰棒来换这个硬币，那比值是1:1。然后水球商人的话呢，他就是可以买水球，然后在这个活动的关卡里面去使用。那我小编刚才已经买了大概3400多颗的这个水球，那它的价格是100颗卖1000块啊，所以你自己去衡量说要买多少啊，因为在这个副本里面是打不到任何钱，那你也可能要衡量一下这个费用。好，那传送的方式很简单，在副本里面找到特殊副本。有一个荒芜之地，然后进去的话要花10000块传送费，每天可以有2个小时的时间在里面玩，好，然后这个是可以在里面打到的一些道具，大家做个参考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直接传进去哦，55级以上就可以传进去了。好，然后现在进来之后，你可以看到是很像绿洲的一个地方嘛哈，然后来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先打一只怪物。这个是黑妖，那基本上是刀刀命中，你可以看一下如果用打的这个效率是怎么样啊，你可以看一下这个效率是怎么样，打了很久才打死一只怪物，而且是勉强打死一只怪物，好，所以呢他才会推出这个叫水球的东西哈，水球的东西非常重要，因为你在这张地图里面唯一我觉得就是要水球，要不然就是浪费时间，因为水球打怪速度太快了。你们看一下，如果我现在这样子打，我想办法让怪物来围我，我想办法让怪物来围我。好，你看啊，一次水球，两次水球，已经死一堆了，三次水球全挂了。好，你可以看到我经验值是一大堆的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啊，你要打的话，一定要用这样子的方式，就是把怪物圈起来，然后用光剑。近战角色的话是用光剑，那如果是妖精的话，你可以去学火球；法师的话也可以去学火球。好，我们现在拖了一群怪，把怪拖起来之后呢，然后就开始放水球啦。三下全死，经验值瞬间获得大概5-6万，因为一只10000块的话。一只10000经验的话，你打一群大概会7-8万啊，其实大概7-8万。好，然后整个让那个操作速度啊，就看你自己平常的熟练度了啊。这个是需要去练的。然后在这个地方一定要多带一些水，因为怪物打人还是会痛的哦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打这个地方。怪物就在这。好，有没有？那要掉落冰棒的几率其实不高啊。掉落冰棒的几率其实不高，所以一定要那个用拉怪的方式，一次消灭一堆怪。然后这个顺卷啊，顺卷也比较省，多买一些进来啊，因为你时常会遇到一大堆的这个玩家，一大堆玩家在旁边抢怪，所以一定要带顺卷啊，就是赶快离开现场去找另外一片不错的地方。好，我们现在小偷到一些怪了。好，炸。好，今天子就是要这样生才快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先回村了哈。然后呢，你拿到的这个冰棒啊，都可以在兑换处这边兑换。然后刚才我们打到了5只冰棒嘛，哈，所以这边就可以买5个，看你要买什么都可以啊。那像我现在比较缺的是名誉金币，名誉金币，我就买全部都把它投资在名誉金币上面，好，然后按购买，好，就这样子。这样就可以快速的累积这个名誉金币，好啊，手速快一点的，技术好一点的，就可以冲的比较快啊，简单是这样说，就可以冲的比较快啊。然后大家赶快去跑这个活动吧，其实还蛮好玩的，
好，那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做个结束咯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